推荐夜骑，夜骑，尤其从二重疏洪道这边一直夜骑到巴黎，那这一带的沿海岸、沿河岸、淡水河岸夜骑非常美、嗯。我带了几个朋友已经去骑过了哈，非常非常漂亮。那另外一个就是骑这个海岸，海岸线现在我们跟北关处也在合作，就希望把海岸线完全连接起来。嗯哼，那这个单车道做出来之后呢，你可以看海岸的风景，嗯，然后骑车子，这些车道呢，最主要都是跟干净美丽的自然景观做一个结合，然后你还可以跟这些像在渡船头，你骑到渡船头，你下来吃吃东西玩一玩，看看风景，对不对？那又有跟许多的博物馆可以结合，你骑到淡水，你可以到红毛城，可以到其他的博物馆去走，所以它是结合大自然的美丽，嗯，啊，然后结合你可以做健康的运动。你可以到观光景点去玩，对，然后同时你可以欣赏白天跟夜晚的风景都不一样、嗯、今年我们大概还要花4亿把自行车道整理好，目前259公里，但到明年底我们会有500公里的自行车道。500公里啊，500公里在全世界来讲的话，一个城市来讲大概都是最长的，很长了，对不对？对，而且我们知道现在很多人啊都会比较喜欢台北县的这个自行车道，因为骑起来比较舒服，而且呢跟以前感觉都不一样了。以前骑脚踏车可能会觉得有一点危险哦。对。那现在骑脚踏车会觉得是一件很舒服很方便的事情。对，因为我们也请这些自行车的这种团体，嗯哼，来帮我们检查每一段的自行车道。那他觉得说这个自行车道路面要再平一点啊，或者路面要再宽一点啊，旁边要不要种个树啊，要不要做个观景台啊、哦、要不要有一个厕所啊，这个厕所自行车要能够拿进去这个厕所啊、哦、我们请他来给我们做评鉴、嗯、照着他们的评鉴我们再来做改进。嗯哼，而且他自行车道够长，我的意思就是说你去骑自行车的，有些人讲说我骑半个小时不过瘾，没关系，我可以让你骑一天，可以骑一天。那这些就给大家的感觉不一样，而且更重要的就是现在大家骑自行车的这个习惯已经慢慢养成，所以你看到很多人在骑自行车，对，那全家都可以去骑自行车，所以这样子变成说大家慢慢养成一个习惯，骑自行车就是周末全家出游最好的一个模式，我觉得是很好，那也相对的鼓励到我们在这上面的投资，在这上面的建设要多做一点。嗯，而且在好像如果说自己真的没有脚踏车的话，台北县有很多的一个自行车的出租的地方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大家不一定说哎，我真的要花一笔很大的钱，哎，就是周休假日我可以花一点小钱，也可以去享受一下这样子一个亲子时光。我们在所有的景点，像平林县也要开始了、嗯、淡水河岸本来已经有了，甲地界乙地环没关系，就是说你今天从新店开始骑，骑到巴黎停下来了，你说我不要再骑回去，我很累哈。在巴黎你就可以还了，你不一定要骑回新店，所以这个对大家来很方便，你也不用买自行车，所以这个是一个我们过去一直想到本来城市里就需要的。像我们现在在台北县的市区内也鼓励大家骑自行车，所以在新版地区呢，自行车在那个区块里面也是可以甲地界乙地还，而且不用付钱、嗯、那个不用付钱，因为我们鼓励大家骑自行车、哦、少开车，所以你只要拿证件跟他比对一下就可以了。而且最有趣的是大概已经办了应该超过半年以上了，没有掉过一部自行车。真的吗？对啊对啊，大家都很守规矩啊。哇，这么厉害。好，那刚刚县长说到在这个环河的车道里面哦，我觉得好像在淡水还有巴黎这个河段是风景比较特殊的一个地方哦，特别是这个巴黎的大众庙的附近，因为在这一带的自行车道呢规划了跟这个周遭的河景有做一个结合，我们是不是请县长说明一下这里有哪些特别的地方？这个庙其实大众爷庙过去是比较凌乱的、嗯、那旁边还有一些碉堡，但是它有最珍贵的老榕树，那老榕树都是几百年老榕树，那枝叶出去非常非常漂亮，而且那个老街的街景呢其实可以比美像欧洲那样的街景，真的、啊、所以我们把它整个做整理，然后我们又把那个河岸的沙滩呢、啊、全部做清理。我们这次就是因为清理这些海岸边的沙滩，台北县的海岸有126公里，嗯，那我们这次清理所有的海岸的沙滩跟河岸啊，台湾25个县市我们也是拿到第一名啊。因为为什么？就是因为大家都希望有一个干净的环境，我到河岸边来我就希望踩踩沙子看看海水和河水，然后骑的这个巷道希望干净。那像大众爷庙这个地方结合老榕树，旁边还有古的碉堡，整个做起来再结合海岸线，嗯，让大家就很多可以去思古幽情也好，然后大自然的那种感觉也好，旁边还有一些有特色的小摊贩，嗯，其实是全世界的人都跑到巴黎跟淡水来玩，嗯，那里真的非常非常的美。
我们加上那个地方将来还有一些文化艺术的表演结合在里面，所以你去那边还可以欣赏一些文化艺术的表演，看看自然的风景，骑骑自行车。我想骑自行车的运动啊，有的时候不要太严肃，嗯，比方讲有时候骑平陵到宜兰这一段可能比较有挑战性，对，骑平溪啦、深坑、石碇这一段比较有挑战性，那没有关系，给那有挑战性的人去骑，嗯，可全家人要出来玩的时候，你骑单车要好玩，对，要好玩，要选一些有景点的地方，然后有风景可以看的地方。对，然后整个把出来游玩、看风景、观光区结合你的骑自行车，全部在一起，大家会很开心。嗯，全家出来非常适合。嗯，我想县长应该自己平常有在骑脚踏车吗？有有，我是所有的运动大家都会玩一些，骑脚踏车、打排球、打篮球，做很多。哎，那有没有人给你一些建议说，哎，这个台北县的自行车道啊？他觉得改善了很多，改进的地方在哪里？有，我觉得很不错的地方是。其实我们也必须要讲说，骑自行车的人他的要求是不一样的。嗯哼。比方讲，有些人讲说，我希望你铺柏油路面。嗯。那有些人会讲说，这里过去铺的是瓷砖，或者铺的是石头路面，跳动的太厉害。嗯哼。那也有人会讲说，这个车道是不是太窄？那么可以做两个车道，有人说希望车道加宽以后变成双向车道，有人建议说单向车道做两条，嗯，一条来一条去。那有人说这个厕所的确你要改一下，厕所移动厕所要多一点，对对对，然后里面自行车要能够拿进去，免得他宝贝的自行车被偷走，对不对？有些人讲说你在这边要做个观景台，我骑到这里的话我希望看看风景。那有人讲说，哎，你这边可不可以准备一些修理自行车的站，有些人说你这边可不可以卖一些冰水啊。那在平陵，人家想说，我可不可以来这边？我有一个冷泡的包种茶，因为包种茶可以冷泡一个晚上，然后拿来喝，它很冰凉。反正很多的很多的意见都有，我们尽量照他的来做。比方讲，像大汉溪从土城到板桥，我上个礼拜我是亲自去骑，跟大家一起骑，我就发觉到大家讲的有一点很对。虽然它有一点颠簸的石头路面，有点挑战，可是毕竟大家骑的速度快一点的时候不喜欢，所以后来我们现在就去把它铺起来。嗯，那大家建议铺柏油，那我想说，哎，铺柏油会不会比铺水泥贵啊？后来发觉到铺柏油比水泥便宜，那后来我们现在就开始铺柏油，那段我们已经开始大量的去铺，就是听到大家骑自行车的朋友希望有什么改进的，我们就来改进。嗯哼，那么大部分的人都希望能够比较平坦，啊，车道宽一点，对，然后旁边呢，他可以看看风景。对啊，这个感觉种个树啊，然后阴凉一点，不要这么热，对不对？不要这么热，对。对。但是我有跟一些人谈到说，哎，自行车到旁边，我们现在开始种树，每个人都大眼睛看我。骑自行车不就是要晒太阳做运动吗？我说等你晒到跟我一样黑的时候，你再来讲这个道理。真的啊，因为我们刚刚听县长讲哦，就是在台北县真的有很多自行车贴心的一些设计。我们等一下广告回来。